主我已经写好了，你们4个想要接受景洪，必须要明白，腾达。Daddy, Doctor， 爸，您别着急，慢慢说。您说完，我简单讲2句啊。要管好腾达，腾达是让景洪起死回生的关键。Daddy, No！ 老爷子且还喘气儿呢，你们未免也太心急了吧？司马先生，我这手都快好了，你到底还要睡到什么时候啊？唉，这样，我呢给你讲个故事吧。从前有一个普通人，他上了一个私人飞机，私人飞机上有一个大老板，告诉他，让他成立一家公司，做项目只要亏钱就可以盈利，如果赚钱了，每个月只能拿到5000块钱。结果这个普通人做的所有项目都盈利，所以他每个月只能拿到5000块。终于见面了，裴总。老爷子这2年一直提起你，还对我们说，你才是他心里面最理想的接班人，应该有的样子。哦，等等，我应该知道你的名字。司马万。不愧是裴总，反应就是快。怪不得我父亲最看重的人是你。
他总说你有多么优秀，还说现在的腾达才是他曾经想象当中惊鸿应该有的样子。你什么意思啊？能说人话吗？从前有个年轻人，上了一架私人飞机，飞机上有个大老板，大老板跟他说，让他成立一家公司，你做项目，只要亏钱就有奖金，你如果赚钱，每个月就只能拿到5000块。等一下，这个合同不是保密的吗？你怎么知道？像这样的合同，在他的飞机上还有一大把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飞机总是停着的？因为每次你下来之后，还有人会上去。我研究过你，为了亏损，做项目的时候你绞尽脑汁的追加成本，另辟蹊径，这反而成了创新。为了追加成本，你对员工好，反而让那些人愿意为你这样的老板付出更多。腾达走的这条路，让我父亲看到了希望。惊鸿在他心里早就已经腐朽衰败了，而腾达是他新生的机会。我算是听明白了，原来这么多年，我就是你们司马家养的小白鼠，腾达就是一片试验田。腾达成功了，父亲的实验也成功了，好像你的那些员工他们过得也很开心。可是你呢？每个月在腾达领着5000块钱，还背着房贷，做着什么代驾这样的兼职。原来到头来，不如意的只有裴总你一个人啊！看看你现在的样子，还要继续坚持下去吗？你到底想说什么？其实，在老爷子看来，你跟我们几个儿子是一样的。谁能最终冲线，谁就是那匹好马。可怜我那几个傻弟弟，还真的以为能接班呢。殊不知，我们连候选都不是。所以你也想接受腾达？裴总，我啊，早就看透了。我要腾达宣告破产。你的意思是，你要报复你爸？我是要让他看到，他还有他所有的实验都是错的，所以腾达的破产必须由你来实现。那我为什么要听你的呀？啊，再说了，这是你们自己家的事儿，千万不要扯到腾达。裴总，你是不是忘了，这腾达就是我们家的呀！啊！哦，我这个 offer 可比我爸给你的要合理得多。正所谓各取所需，互利共赢嘛。我的诉求很简单。现在腾达让我那几个弟弟折腾得接近亏空，你跟老爷子的约定反而却无法兑现了。裴总，结束这一切吧。你不是一直也想要解脱吗？我只是推你一把，只要让腾达立即破产，里面的钱都是你的。辛苦了这么多年，也是时候
该为自己考虑考虑。等腾达宣告破产的那天，剩下的钱我会马上转到你的账户，到时候你就彻底自由了。这里好像有个 bug， 待会儿发给你。对吧？我把那个所有的给了小哥了啊，完了到时候转咱们俩就这个 bug 有点多，待会儿那个。好，你看过了。笔呢？你发了没有啊？发了是吧？啊，我看到了，等会儿啊。看啊。老黄，来你来，我找你有事。哎，马总，那个我稍等。谦儿，你回来了，你怎么不跟我们说一声？我们接你啊！裴总回来了，裴总，哎呦，快，裴总回来了。你怎么回来了呀？伤好吐了不来，养好再回来呀。哎呦，裴总，你这看着很憔悴呀，你就不该来公司，你该在家好好休息。对呀，你也太心系工作了。你不在这段时间，咱们公司各项业务都恢复正常了。对，裴总，你不用担心公司一切都好，我们大家把自己都照顾得很好。反而要担心你的身体。对呀，裴总，我们都已经开始做神之山海2.0版本了，厉害不？你看，你没看成的事炫耀啥？裴总啊，你放心啊，就那几匹司马弄的烂摊子，我们全能摆平。哎，我们把公司照顾得很好的，管理的最高境界，无为而治嘛。对，哎呦，这不会是裴总给我们布的局吧？啊，裴总，你就彻底放心，赶紧回家休息。哎，你就安心休息，休息好了也不着急来公司。你不是喜欢代驾吗？咱就去代驾，体验生活吧。我跟你说，我们现在老黄正好我找你有事儿了。来，你自己休息一下啊，你上办公室坐一会儿，一会儿找你啊。老黄来，我找你有事儿。来，老黄你过来找我来。不是，我一会儿要找好处，我就是跟你说这个事儿啊。我希望你能够接受我的投资，创立一间公司。你给我提供创业资金，我来成立一个公司，做好了我拿不到钱，做亏了你反而给我钱。其实合作很简单，你经营的公司亏损越多，你个人的获利就会越多。您到底图什么呀？其实腾达盈利你也是很开心的吧？为什么非要让我来做亏损呢？我研究过你，为了亏损，做项目的时候你绞尽脑汁的追加成本，另辟蹊径，这反而成了创新。为了追加成本，你对员工好，反而让那些人愿意为你这样的老板付出更多。你以为他做慈善吗？他怕随着他的衰老，惊鸿会消失在时代的洪流中，他要找到一个人帮他延续自己的资本帝国而已。金叔啊，你说这个司马先生，他为什么非得找我呀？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飞机总是停着的？
因为每次你下来之后，还有人会上去。其实，在老爷子看来，谁能最终冲线，谁就是那匹好马。既然你决定从游戏开始，那么我预祝你溃城首富。连老爷子都没想到，你竟然真的把腾达做起来了，涉及到的产业还越来越多。其实，除了游戏，还有其他很多领域嘛。游戏做的不顺手，不代表别的也不顺手。实验成功，就会再有下一个实验。你的背后永远都会有他这只大手，我们也永远都会在这棋盘上。司马先生，能不能让我成为腾达呀？裴总，既然我们都是任人摆布的棋子，那为什么不一起把棋盘推翻呢？原来那架飞机在你下去之后，还会有别人上去，还什么赔的越多赚的越多，什么都没赚到，你还赔上了自己的人生，这还叫人生吗？在司马眼里，这都是他的资产。司马官说的对，不如我们把这盘棋推翻吧。裴总，你知道的，我一般不在这个点工作。秦特助，这么多年我一直想问你，司马先生为什么选择我？看来司马万找你聊过了。说是保密协议，结果只对我一个人保密。司马家的事情我无权过问。的确，你跟其他候选人的资料都是我收集的，但选中你的人是他。其实没人知道司马先生在想什么，他可能觉得你更像一个普通人吧，跟那些一心想要获得他投资的人不一样。你思维活跃，敢于挑战权威，还在复辉饭碗保卫手册里面指出了很多复辉确实存在的问题。秦特助，我觉得我好像越来越不像你说的那个人了。我坚持不下去了。其实司马先生现在这个情况，你要做什么我也拦不住你。而且，从个人角度来说，你确实应该为自己考虑考虑了。
喂，是我。裴总，看来现在可以聊聊我们的计划了。哎呦，怎么刚吃完饭，现在又饿了啦？哎，我有点想喝咖啡呢。我有点想喝咖啡，你喝啥？喝美式啊？喝拿铁？想喝冰淇淋。行，我一会儿给你点。这好多新人，是不是？你们还要吃什么？不，我就说啊。你学着我是不是特别有天赋？发出来的是。吴志阳说我想。如果说你可得慎重，真的来。我告诉你，这个爱好能让人使这个剧情跌宕的。还有谁跟你说陆那我点吃的，你点喝。陆之遥跟你说。对呀，对呀，对呀。他什么文学水平啊？我请大家旅游，旅游。我说两句。我说两句。没事，我真的很有天赋。好嘞，你吃什么了？我说两句。哎，裴总说了，裴总什么时候进来的？从腾达创立到现在，我从来没有想过腾达会变成一个这么大规模的公司。其实我一开始就只是想做个孤独公路。孤独公路厉害哦！那时候我连完全人生都顿悟了。在天火，我那时候在天火，大家都玩。我当时就是。再到后来的摸鱼网咖、飞黄影视、舒懒健身，我都没有想到，大家把这网咖真是，那是我们俩还有张元、陈磊，我们几个的心血。我当时上学的时候，我就想，能不能有朝一日我开个网吧？我们还没杀青，快了！总之，基于我的个人原因和我最近遭遇的所有事情，我决定关闭腾达所有的业务。至于大家，我也会为你们考虑的。真的，我那剧本里还有2个仙女，真的，你俩随便演。我全都给你拿回来，到时候随时给设成一个包叙旧址。哎，不就挪到摸鱼去？哎，就应该弄一个，上面写包叙旧址。你俩可以把自己工作都改了。你指定你去看看吧，小雨。静一下。裴总今天好像有点不太对劲儿啊。啥不对劲儿？他刚才不就说要换？哎，我刚才是不是幻听了？你没有幻听，他就是要说要把腾达给关了。魏哥，魏哥咋回事啊？没事，那个，没事儿，那今天就先到这儿吧，散会，都先各忙各的啊。然后大家把那个手头工作也都抓紧点啊。散会了，没事。谦儿，什么情况啊？你开玩笑呢吧？刚才？我已经决定了，但你们放心，你们在腾达工作这么多年，我会让财务安排好，根据劳动法给你们赔偿金。什么赔偿金？你说啥呢？裴总，你开什么玩笑？裴总，
公司是不是遇到什么困难了？我们可以一起解决啊。对的呀。裴总，为什么这么突然？我一直把你当做职业上的榜样，但这些年，你一直有种负重前行的感觉。你真的要放弃吗？天满，其实我根本不配当你的榜样。这么多年，我也从来没有想过要为公司坚持一些什么。我早就想放弃了。不，我们都相信你，你不是这样的人。有没有可能我就是这样的人？我让不喜欢出门的包旭出门旅游，我让不想负责任的小吕当游戏负责人，我让根本不懂投资的马洋去做圆梦创投，我让你做你最不喜欢的魂类游戏，我让黄思博写他那个永远都写不完的破剧本。我告诉你啊，你们的神之山海，我甚至都不想让它上线，我想让你们的心血全都白费。有没有可能我就是这样一个自私的人？我一直都在玩你们。博哥，我们走了。哦。等等，要坚持写啊，让好故事生生不息。嗯。印堂，印堂，
这是我最后一次给你倒猫粮了。你都收拾好了？我东西也不多，待会儿还有个面试。没想到这么快就要找下一个家喽。儿子，以后妈妈每天都可以去接你了。那我们就先走了啊。拜拜。走吧。还在那儿干嘛呀？对呀，游戏都停服了，不需要我们了呀。走吧。要不要我帮你收拾东西？我从来都是第一个下班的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第一次这么不想离开公司。马总，公司人都走的差不多了，那那你俩也撤吧。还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吗？没有，去吧。没事儿，还见面呢，去吧。那我们先撤了。马总，张元说网咖那边都收拾差不多了，今天就停业了。好。马总，直播那边也都完成清算了。辛苦了啊。撤吧，你们俩也撤吧。我再帮你收拾一下吧。不，我自己来行。关灯嘛，记得。去吧。那我们也走了。去吧。还见呢，去。是真的啊。
你的目标应该是帮助千千万万人实现梦想。请说出你的梦想。别的投资人只会在乎数据，但你能看到梦想。裴总，您确定吗？真的要把腾达账上剩下的钱？云姐，你就别再问了，请你一定要帮我，把这笔钱务必交到腾达每个人手上。我告诉你啊，你们的神之山海，我甚至都不想让它上线，我想让你们的心血全都白费。哎，吃个糖，心情好一点。我倒是想喝点酒。凑合凑合，酒心巧克力。等下次我再把这里放上好酒。这腾达是不是真不行了？神之山海今天也停服了。腾达倒闭就倒闭吧。干嘛管我神之山海啊？我就奇了怪了，这腾达最近都什么鬼操作？怎么跟疯了一样？我平时压力大的时候就爱玩个游戏，怎么还给关了？浪费了多少兄弟们的心血啊！骂你800回都不为过。一时的辉煌啊，这才几年就结束了。裴总，行动力很强嘛。看来要毁了腾达也不是那么难，只不过之前的你没有决心罢了。雨停了，终于放晴了。屋檐下的水却依然在滴。太阳升起，乌云皆散尽，但我的心怎么还拧不开？晚霞漫过未说出的独白，旧照片蒙着一层白，说好的未来，却
终究没拆开。这风吹呀吹呀，吹不散呀，心头埋。想念是金珠玉的钗，像一块块石苔，染不出半分暖。这时光转呀转呀，转不回呀那时暖。回忆是微艳的光斑，对错散入晚风，想追问却都被这风吹呀吹呀，吹不散呀，心头埋。思念是浸着雨的钗，像一块块石苔，染不出半分暖。这大雨落呀落呀，终不散呀那预感。我们是被预设的桥段，进退全被推开，沉入无边人海，再无关。